执政党你就拿出你的方案来，根据你的方案大家来讨论嘛。对，拿那个数字来说服大家。那现在让大家觉得说，民进党不敢提方案，不敢提方案的原因就是怕负责人，怕被骂，因为你怎么改都会被骂了。这个，那你当执政党怎么办呢？马英九当时不是也被搞得臭头吗？那怎么办呢？哦，关中都被骂得臭头吗？你既然敢做执政党，你就要提出方案来。那你不能说啊，我不提，然后叫你们提啊，你们吵来吵去啊，等等，在里面中间想办法，这个看看情况啊，看风向。我认为了，就是说你新的旧的要分开。我一直讲，他们也不听啊。就是说，你未来新的要怎么，你先定个方案出来。你每年还在考试啊，高考破考每年还在进行啊。你新的就是这个方案嘛，对不对？你这么其实早就应该把新的方案提出来了。你新的不提，然后呢，你新的提出来，旧的渐进，新的就很清楚。我怎么样就怎么样，至少你砍掉嘛，不要以后陆续不断还是用旧的方案嘛。那新的就是这样，那你愿意来当公务员就来当公务员，你愿意来当军官就要你来军官，你不愿意当你就不干嘛。然后旧的渐进，那现在保护原则还是要注意。